留在身旁，远呀远，轻轻一声时光，谁是白月光，我伴着天亮，留下你用清白寄前方，是我说了谎，人爱已荡气回肠，却唯独不敢对你声张，只让我独自品尝没有你的时光。我不知不知的悲，继续支持我，爱你们哟。王大人，我们家小桃桃来了。这位公主来自异族，想必在化兽肯定有些艰辛。本王已经想好了，我会给她一个不可撼动的地位，让所有人不敢轻视她。大王想要如何？娶她为妃。大王，长老们不是天天都劝我要早日成婚以传子嗣吗？现在最合适的人就出现在眼前，你忘了化兽古迹上是怎么记载的了？属下没忘。灵珠乃至纯至洁之物，若他人吸纳的话，必须与其心意相通之，以口度之才行。以口度之的前提是心意相通，本王贸然将奇葩带来化兽，对他来说就已是不公平了。而且取出灵珠需要心意相通，那本王娶她为妃也是应当。可是这需要时间啊，大王，现在灵泉的水少之又少，你夜晚容貌变化的时间已经从入夜提到了黄昏。我知道你在担心什么，但是只有这一种办法，必须按古籍说的做。陆君，你去护送奇葩，保护他周全，本王现在要回宫为灵泉输送内力。是。有娘家人在就是靠谱。大王，大王，那个柳君是大王派来监视我的。大王，一定不能让他发现我和公主黏在一起啊。哦，哎，你放心，交给我了，你在这儿藏好，我来搞定他。大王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谁来救救我？救命啊！公主。
公主，您怎么在这儿啊？还有这身打扮是……是柳君大人。我就是在宫中待得有点闷了，想出来走走，结果没有想到我的簪子不见了。你快帮我找找。哦，好。动作都麻利点儿，千万别耽误了公主的大事。是。红姐姐，姐姐这是要给公主去送衣裳。我正要去给公主量尺寸，听说公主要什么来图定制。我听说这大王独宠准王妃，任她肆意妄为。这样吧，我替你去探访。那怎么行？哎呀，行了行了。都别去了，我自己一个人去就行。那你可千万要当心啊。放心吧。那就劳烦秦姑姑了。奴婢应该的。